宝贝，宝贝啊，你在吃什么呢？棒棒糖了。哇，吃棒棒糖了是不是啊？臭爸爸又干什么啦？是不是又看手机啦？咱们今天来整整他好不好？来，把你的棒棒糖呀，来给妈妈，给妈妈，妈妈来今天啊，来整整他。你看，妈妈的呀，有一个袋子，我把你的棒棒糖啊放在这里面，好不好？好，好，好。袋子里面去。哎，给爸爸做一个大的好不好？把这个臭便便啊放在这个里面去，给他呀扣上袋子。来，把这个纸儿给我，我给他呀裹起来。裹起来，他肯定喜欢这个超级无敌大的棒棒糖，是不是？嗯、那你叫爸爸来吃棒棒糖吧。爸爸，爸爸。哎。来吃棒棒糖啦！一个人选一个。这个。不要这个。大的，嗯，爸爸肯定喜欢大的，是不是啊？哎呀，来，宝贝，打开你的棒棒糖。好的，好，来，爸爸打开。里面是什么？看一下。哎呀，是臭便便。哎呀，又上当受骗了吧？起来了。我不吃，好臭啊！你那个肯定也是臭便便。不可能的。是不是臭的？嗯。甜不甜，宝贝啊？甜。嗯。